花600块网购一对激光炮射灯，商家承诺比飞机大灯还亮，能远射1000米，亮度高达3万流明。远光狗见了必须叫声爷爷，真有这么亮吗？先看卖家秀。哎呦我去，这是车灯吗？这他妈就是太阳啊！我去兄弟们，这哪是射灯啊，这简直就是太阳啊！而且我看那2个司机的脸估计都被照绿了。我去，我要有这样的灯，那以后晚上开车再也不用受别人的气了。买来了视频同款的激光炮大灯，咱们今天就看看这个大灯是不是真有在视频里面那么亮啊！但愿我买到的是卖家手里的那个灯，最好不要骗我啊！我脑袋可不好使。咱们开箱看一下里面都有啥啊？可以看他送了一大堆东西啊，这个是各种线，2个固定的磁吸盘，2个灯罩，2个支架，这2个就是激光炮的主体了啊！你还别说啊，这2个灯还挺重的，估计得有1公斤，2个超级大的透镜，然后它这个后面是铝合金的，用来散热的啊！这玩意儿价格是真不便宜啊！而且据卖家介绍，这个东西可以照射1000米远，亮度堪比飞机大灯，你敢信？而且卖家说这个东西的亮度可以达到3万流明，什么概念？一支蜡烛是1流明，这2个灯相当于3万支蜡烛的亮度，而且还有一个遥控器，而且这个东西还带爆闪功能的。我买的这个不是插点烟器的，是直接连接电瓶的。接下来废话少说啊，咱们直接装车实测。大灯已经安装好了，安装还是非常简单的，直接一吸就完事。但是这个问题啊，这个线呢太粗了，没法走啊，只能挡在这个玻璃上。就是不知道开车能不能把这个东西给跑掉啊。OK， 接下来把远光打开啊。我去，在车里感觉这东西挺亮啊。换一个慢闪模式。我去，再换一个，这是慢闪啊，来个快闪。我去，再来个特快闪。我这个狠呢，兄弟们。但是我感觉它照明效果一般般呢。它这只有一个远光，它没有近光的。接下来咱们出去感受一下啊。开灯。哎呦我去，这怎么赶太阳了吗？哇，这太亮了啊！照路不咋地，照人肯定可以啊。来个爆闪。我的妈！我就问你们，这个远光狗见了是不是得叫声太爷爷？远光狗们麻没麻？我都感觉有股热气扑过来。直接来个最狠的啊，快闪。我去，这就是个行走的大太阳啊！这大货车见了，我跟你说必须乖乖的。我就看以后还有谁敢不关远光，把不服的都给我艾特出来。回家。我操，我电瓶咋没电了呢？还是有点害怕呀！我这个视频你们看过没有？杂技手摸烧红铁链。小的时候我看他们表演简直是羡慕坏了，现在想一想，人都是肉长的，怎么可能摸温度那么高烧红的铁链，手居然还没事儿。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铁链的温度那么高，那么旁边的2个人怎么还能用手去拿着？我怀疑啊，他这种表演里面一定有猫腻。于是我就到网上搜了一下，没想到还真的搜出来手摸铁链表演的道具，就是这个东西啊，防烫手油。那么据商家介绍呢，只要手上涂抹了这个手油，就可以直接表演手摸烧红的铁链，甚至都可以去抓那个烧红的铁链。可以看它这个防烫手油就长这个样子啊！哇，它这个味儿跟那个抹机器用的那个黄油是一样的啊！到底是真是假？今天咱们就来揭秘一下啊！正好我这里有一根铁链啊，一会儿咱们就把这个铁链给它烧红，然后我的手抹上这个手油，去摸这个铁链，看看会不会烫手。接下来咱们就烧这个769分钟啊！兄弟们，这个铁链已经烧红了，现在有点看不出来了，咱们感受一下啊！可以看纸直接着了啊！现在这个温度起码得有个500-600度了啊！接下来我把手抹上那个防烫膏啊，多抹一点啊！ OK， 兄弟们，现在我要摸了啊！我真摸了啊！我如果不更新了，你们应该能理解啊。马上有钱就会有马上有钱，是你走来的特效，使用看到的人马上有钱。输入马上有钱，会不会有这个特效出来？我的天，真的有特效啊！还是有点害怕呀！我这个东西这烫坏咋办呢？先试一下啊！哇，看到没有？千万别眨眼啊！摸出来了。 哇，没事啊，真值。这个手再来一次啊！我去，我也可以啊，兄弟们。所以你看，我都能表演，那就实锤了。他们在表演的时候，手上一定是抹了防烫膏的。我打假网红花洒。我家现在用这个，看吧，现在只有那么高，我感觉每次洗澡像没有洗一样。现在让我们换上那个新的。哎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确实可以，还是不错的。我们家住在10楼，这个还是挺好的，效果挺好的，挺不错的。 这也太牛了吧！他那个花洒直接把水压升高那么多，这不会是假的吧？买了视频同款的小蛮腰增压花洒，它这个价格还是非常良心的。但是就这么个东西，它真的能增压吗？可以看它这个花洒跟我们平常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地方有一个晒液，然后呢，它有一个一键止水的开关，不会就是这个晒液给它提供加压的动力吧？反正我家楼层住的比较高，水压也非常小。如果它真的能增压，那真是给我解决了一个大问题啊！如果它要是不能增压，我直接把它砸碎。
可以看，这是我家的水闸，现在已经开到最大的状态了啊。接下来咱们一镜到底啊，只加速不剪辑，咱们看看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啊。我先给你们看看我平时洗澡的这个水压啊。你看，这个水压是非常的小啊，只有这么高。咱们先给它放地啊，然后咱们换这个啊，手机就离这个位置啊。可以看，这水流真的很小啊。我去，哎我去，我的妈，这么高，杠我一脸呐！哇，这看它这个呲起来只有将近1-2米的高度吧？我去，哇，可以看，哇，这个风扇直接转了啊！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涡轮增压吗？它这个力量确实可以啊，这小风扇转的特别快，而且可以看啊，它这个水流确实挺好看的啊！我去，确实有点效果啊，兄弟们！我去，我这个模具都给我冻裂了。冰球也给我冻碎了，我这不是上当了吧？现在我家都追着问我要这个大冰球的链接，它融化的特别慢，而且冰镇效果特别好，对天热喝冷饮搭配它老爽了。操作也特简单，只要加满水，然后 biu 的一下就好了，不会漏水。冰箱随便有个地方就能塞，还特好脱模，而且每个都圆溜溜的，老治愈了。我去，它这玩意儿真的能把水冻成那么圆的冰球吗？反正我是不信啊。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冰球模具啊，价格倒是很便宜啊，个位数倒数3个。可以看它这个是硅胶材质的啊，闻了一下没什么异味，然后它中间有一个孔洞。接下来咱们就看一下它是不是真的能冻成球啊。咱们先把水倒里啊。这些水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咱们把盖子盖上啊。哟，还往外呲水，这个水溢出来，哎，就已经差不多了啊。接下来咱们把它放到冰箱里冻上个7-3-4个小时啊。时辰一到，哎，咱们看看这个冰球子冻的到底怎么样啊？哎，这个还挺好打开的啊。我去，确实是挺圆的，只不过它中间呢会有这么一层棱啊，但是没有影响啊。哇，这3个球冻得非常成功啊！把这个冰球放杯里，哎，炎热的夏天这喝上一口，非常爽啊，东西不错啊，可以推荐。来，咱们先看视频。我去，这个东西装在车上真有这么炫酷的效果吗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气门准帽啊，一共买了4个，花了我20块钱。这个东西真不便宜啊！哇，可以看这个东西居然还不是电的，这个东西是夜光的，这个东西也没啥特别之处啊，真的那么亮吗？咱们出去试一下啊！现在夜黑风高啊，咱们把灯关了，看看它的亮度啊。哇，哎，这个东西还是挺亮的啊，跟我们小时候玩的荧光棒差不多啊。这样咱们多给它一点光照，看看它会不会更亮啊。这回再看一下，我去，比刚才亮太多了。OK 啊，咱们看看这个东西能亮多久啊。OK， 兄弟们，这个东西过去了15分钟，还是挺亮的啊。接下来咱们把它装车上看效果啊。据说5000块以下的手机打不出来这个字，不服评论区见。把这个拧下来，再把这个装上。OK， 接下来咱们出发啊。这也没有效果，啥也看不见呢。可以看这个东西变得已经不怎么明显了，咱们给它加点光啊，多照一会儿。这一回就明显多了啊。哎，你还别说啊，有点效果啊，能看清那个光点，但是不明显呢。是我速度太慢了吗？这回咱们速度快一点啊。我去，这速度一快，啥都看不着了。那为啥没有它视频里面效果那么炫酷呢？但是还好我技高一筹啊，我还买了4个这种 LED 的啊，有震动它就会响。你看看人家这个效果。完蛋，也是个智商税，车轮转动的震动不足以让它亮啊。这个东西你得使劲拍它，要不然它真不亮。现在都2024年了，居然还有人用这个破东西给汽车降温。就是这个小东西，让我解决了一到夏天上车就汗流浃背的烦恼。只需把它打开，放在前挡风玻璃上，就可以有效阻隔紫外线，让你上车更清凉。不用时收纳起来也十分方便。东西买来了，价格也不贵，咱们打开看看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啊。我去，可以看，打开以后这么老大，它这面是银色的，可以反射大部分的阳光，另一面是黑色的啊。接下来咱们放到车里试试啊。车呢已经暴晒一上午了，咱们先到车内看看。我去，这一股热浪就干出来了啊！来，咱们测一下座椅的温度啊。可以看63.9度，我的天！方向盘53.6度，再试一下前面啊，可以看72.7度，我去，摸着都烫手啊！这座椅是真烫屁股，而且这车里头一点不夸张啊，跟汗蒸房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咱们把遮阳挡放上啊，咱们一定要白色的冲外啊。接下来咱们等待1个小时以后再看车里的温度变化啊。OK， 时间到了啊，这回咱们再看一下温度。哇，确实凉爽不少啊！咱们来测一下这个坐垫啊，可以看34度，方向盘33度，仪表台，哇，40度，温度降了得有个20-30度啊！哇，这效果确实是立竿见影啊！那么有了这个东西，车确实不会被阳光晒的味道特别大了。
现在都2024年了，居然还有人用这个破东西给汽车降温。就是这个小东西，让我解决了一道夏天上车就汗流浃背的烦恼。只需把它打开，放在前挡风玻璃上，就可以有效阻隔紫外线，让你上车更清凉。不用时收纳起来也十分方便。东西买来了，价格也不贵，咱们打开看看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啊？我去，可以看，打开以后这么老大，它这面是银色的，可以反射大部分的阳光，另一面是黑色的啊。接下来咱们放到车里试试啊。车呢已经暴晒一上午了，咱们先到车内看看。我去，这个一股热浪就干出来了啊！来吧，咱们先测测车内的温度啊。可以看，座椅是66.5度，我去，烫手。方向盘52.7度啊。再看看前面，可以看68.2度，我的天，真是够热呀！我说现在这个车的温度就跟汗蒸房一样，没毛病吧？接下来咱们等待1个小时以后再看车里的温度变化啊。时间到了啊，这回咱们再测一下，哇，好凉快啊！测一下车内温度啊，可以看33度，还是33度，41度，哇，有了这个东西温度降了得有个20-30度啊。那么看来这个东西还是有点用的啊，车再也不用因为太阳晒得满车都是味儿了啊，好用，这个推荐啊。我又买了一款广场舞干扰器，跳舞的大妈们见了它可以说是闻风丧胆。先看视频，天天扰民，你看我治不治你就完了。擅长，哦耶！我相信有不少人都跟我一样，一定受到过广场舞的干扰。大妈们是早上也跳，晚上也跳，好不容易的一个大礼拜，你还睡不了懒觉。今天咱们看一下我买这款大功率的干扰器效果到底咋样啊？送了一个电池充电器，可以看这个就是干扰器的主体了啊，它的表面呢就是一个手电筒的形状，外形呢只是一个伪装作用啊。而且这次这个呢里面是一个大的反光杯啊，反射面积更加的广。据商家介绍呢，这个东西的干扰距离可以在100米左右，而且它可以干扰市面上99%的蓝牙音箱。用法也非常简单，咱们试一下啊，直接打开开关。哎，先闪绿灯，绿灯用眼睛可以看到，然后现在闪的是紫色的光，在手机里面可以看到紫色的光，用我们的肉眼是看不到这个光的啊，所以隐蔽性还是非常的强的。咱们先简单用我这个音箱来测试一下啊，来，咱们简单先放首歌啊 ，OK， 接下来咱们打开开关看看啊，已经声音模式，哇，说明按钮，直接不响了，我去，关机了，哇，这效果太明显了吧。关机，可以看自己乱码了，我现在是开机的状态，它自己给我随便关机，这效果立竿见影啊！接下来出去实测，我就这么拿着，谁能看出来它是干扰器？可以看前面有一波跳广场舞的大妈啊，这个音响距离我也就在40米左右。可以看现在已经开机了啊，3、2、1，灭火。好像音响还在响啊，开机状态呀，是距离太远了吗？不是说100米吗？咱们再近一点啊！我已经离得这么近了，还是一点反应没有。这咋还唱呢？这玩意儿在家还好使呢。这边还有一波啊，看看这个怎么样？这回就在音箱跟讲，3、2、1，开机。哎，还是在响啊！音箱在这儿呢啊，我站在这儿试试啊，还是没反应啊！哎，大姐，你这个音箱是蓝牙的还是插卡的？我不懂啊，插卡的，测了个寂寞。他们那个是插卡的呀，我还以为他们的音响装了反干扰系统呢。那么刚才我走了一圈，我看其他的音响也都是插卡的，没有发现有蓝牙的音响。看来这个干扰器没有我之前开箱的那个效果好，之前开箱的什么样的音响全都能屏蔽掉。视频同款的油膜去除剂买来了，真有它视频里面那么好的效果吗？咱们出去实测一下啊。接下来咱们也像视频里面一样啊，只擦一半玻璃试试效果啊。OK， 接下来咱们冲水看看啊。哇，兄弟们可以看，擦完的这面确实是没有水珠啊。可以看这头，这边全是水珠啊，看来还是有一点效果的。接下来咱们还是主要看看它去油膜的效果啊。可以看我这个车上的油膜应该算是比较严重的了吧？我试两下看看啊。可以看这个玻璃水啊，根本就去不掉这个油膜啊，上面还有厚厚的一层。接下来咱们把这个加到玻璃水里啊。直接把这半瓶都加里啊 ，OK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先把管里残留的给它撕出去啊。可以看兄弟们，这回吃完擦完，嘎嘎亮啊，特别清晰。你们看，我去，可以看兄弟们，这个水都成片成片的往下流啊。用这个东西擦完以后，确实是不挂水珠了。号称用这个东西轻轻一扫就能发现房间里面隐藏的摄像头。哇，响了，在这里有摄像头。
拿着它去宾馆会发生红色警报吗？先看视频。去，我真的从来没有想过，我好好的开了一间酒店，居然会被摄像头被他拍到。我就想用它把整个房间检查了一下，没有想到它一靠近这个地方，它居然就一直滴滴滴滴滴的响。红外探测模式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那个插孔里面有一个特别亮的那个小点，这个就是摄像头了。我现在已经准备报警了。买了视频同款的摄像头检测仪啊，咱们打开看看到底好不好用啊？一个主机，一个充电线。你还别说啊，这个小东西看上去还是挺高端的啊。可以看它这个适用人群啊，经常去公共场所消费的人，去各种商场试穿的人，接触保管商业机密的人，还有商业机密和技术机密场所的保安、防偷拍、防窃听专业人士。它还可以检测你的汽车是否安装了 GPS 定位跟踪器，还有工作中的各种红外信号。哇，这小东西也太强了吧！咱们来开机看一下啊。可以看，现在这个就是红外模式啊。如果藏着摄像头，用这个红外的孔就能看到摄像头。咱们再按一下啊。可以看，现在就是探测信号的功能啊，只要附近有无线信号工作的东西，这个东西就能发出响声啊。哎，响了，它刚才应该是检测到了手机的信号。接下来连着按两下开机键，哎，现在就切换到了震动模式啊，只要有震动，这个东西就会响。咱们试一下啊，哎，可以看响了啊，有了它就再也不怕别人偷偷的开门了。那么这个摄像头呢，也就花了我这么多钱，你们接不到吧？而且据卖家介绍啊，只要有了这个东西，不管多么隐蔽的摄像头，它都能检测出来。我咋这么不信呢？找到了一个小旅馆啊。我一般认为只有便宜的旅馆才会安装那些没有用的东西，所以啊，我上网上查了一下，一般容易安装摄像头的位置呢，第一就是插排，再然后就是天花板的烟雾探测器也容易安装，最后一个就是洗手间里面容易安装啊。已经开机了，这有插排，咱们检测一下啊。哎，没到跟眼就响了，这么灵敏吗？再试一下。我去，不能吗？我再试一次，放在附近啊。哎，咱们用这个红外来看一下啊。哎，也没有发现有闪烁的东西啊。确实是没看到呀，刚才可能是虚惊一场啊。咱们看啊，这个电视这个部位呢是正对着床的，咱们来看看电视啊。走，哎，目前没有反应啊，看看这里面没有反应。电视这个位置没问题啊，啥反应没有。哎，它上面有一个空调啊，它这个空调口里会不会有摄像头？咱们试一下啊。哎，这个位置响了啊。哎，但是也没有发现呢，没发现有摄像头啊。接下来就厕所了，咱们试一遍啊，看看有反应没。目前是没有反应啊。哎，它这个地方有个插排，哎，又响了，好像也没有问题呀。不知道是我没找到摄像头，还是这个东西它乱叫呢？那接下来咱们验证一下啊，我这里有一个迷你的小摄像头啊，咱们把这个摄像头通上电，看看它能不能检测得出来啊。这个摄像头现在已经开始工作了，已经可以录像了啊。接下来咱们用这个红外模式，看看它这个摄像头会不会有闪烁的点啊。哎，这也没有反应啊，也没有一动一动的闪烁的点呢。这回换成信号模式试一下啊，看看有没有反应。哎，再来一下。哎，确实有反应啊，放着不动。哎，放着不动它就没有反应，再放它附近。哎，你看它又有反应了啊！看来它能检测到这个信号啊，一直在响。看来它多少有那么一点点的用处，但是用处不是特别大，它不是特别的灵敏，而且它这个红外功能根本就看不到摄像头闪烁，妥妥是个智商税呀！来，咱们先看这个视频。我去，这大哥在不到1分钟的时间里劈了121块板砖，你敢信？但是你要说他的砖头没作假，反正我是不信啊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就是让我劈泡沫砖，我也没他快呀。起初我以为他们这种徒手劈板砖是真的有功夫，但是直到我逛了一下万能的某批漆，我发现居然还有卖徒手劈砖教学的，不是卖道具砖的，是教你给真砖头做手脚的。可以看啊，上面写着劈砖头，行话叫新方子，就是给砖头做手脚的方法。做好手脚的砖头表面没有裂缝，表演完可以检查砖头的裂口，而且表演前可以让观众检查这个砖头，但是观众不能用力掰，也不能用力踩啊。它这个价格呢也不便宜，花了348，我已经下单了。今天我就看看我学了他的方法是不是也能像视频里面直接徒手劈砖。咱们先看一下教程啊。给砖放在豆腐上就成，这是一块板砖。现在你放豆腐上，你肯定劈不断，但是经过加工，拿锤子拿手指敲，听好了啊。哎，这样就好了。我们拿出一块豆腐啊，我讲啊，看见吧？就这么简单，敲砖听声音啊，知道吧？听了，这算是碎的。哎，这就是没事了。这砖现在已经做好假了，一点裂纹都没有啊，这边劈啊，都是劈合的啊。我去兄弟们，我感觉我这300多块钱花的有点不值啊，就这么简单吗？他教程里面说用锤子敲砖头，声音从清脆变成沉闷，这样这个手脚就做好了。而且这哥们确实是在豆腐上把这个砖给劈碎了，钱都花了，这个方法咱们来试一下。
砖头已经准备好了，我看看不用他的方法，我自己能不能把这个板砖给劈断啊？别眨眼啊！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哇，一点也不疼，还是用我花钱买的方法试试吧。声音从清脆到沉闷啊。碎了呀！这又碎了。给你们听。兄弟们，这个声音已经变得沉闷了啊！我感觉这个能劈开啊，可以看，表面啥问题没有啊？1、2、3，我去，哇，还是不行啊！哇，还是开不开啊！再来一下，完了，碎了，完了，兄弟们，最后一块砖了。哎，这个就比较沉闷，这个差不多啊。300多块钱白花了。这是一瓶德国进口的玻璃修复液，一滴就要好几块钱。据说用它修复完的玻璃和新的一样，真有这么神奇吗？先看视频。哎，给我干他！我去，这也太好使了吧！修复液刚涂抹上，它那个裂痕就直接消失了。这如果不是特效的话，那真是太神奇了。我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德国进口修复液啊，咱们看看是不是真有视频里面效果那么牛。可以看，就这么大一小瓶，这个价格可不便宜啊！这一滴我估计就得几块钱。然后它上面写的全是英文啊，一个汉字都没有，看来确实是进口的啊。而且据商家承诺啊，这个东西可以100%的修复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找一块玻璃来修复一下啊。这好玻璃也不能砸碎呀。用这个杯子啊，我们用这个杯子来做实验啊，咱们只需要给它摔出一个裂纹就行啊。走。哎呦我去，这杯子挺结实。这么结实吗？再高点啊。完了，还好啊，这个杯底还能拼上，咱们就来修复这条痕迹啊。哎，可以看滴上了以后，确实感觉这个裂纹变小了很多啊。接下来咱们只需要静等15分钟就行啊。再来修复一下这个镜子啊，本来也想砸个裂痕啊，结果也废了。接着等待15分钟啊，这个手机也顺便给它修复一下啊。时间到了啊，咱们看看这个杯子修复的咋样啊？可以看。从视觉上感觉这个裂痕好像确实是小了很多啊，没那么明显了。我去，而且这个东西有点强力胶的感觉，我直接把这2个玻璃给它粘上了，但是它并没有达到它视频里面一点裂痕都没有的效果呀。再看一下这个镜子啊，哇，这个镜子好像是，这个镜子还是没效果啊，这个裂痕还是这么大。这个手机是一点没有把这个修复液给吸收进去啊，可以看，都在上面呢。经过测试啊，这个东西呢多少有那么一点点的效果，但是效果呢不是特别的理想。今天我就用它这把锯把我面前这棵比我人还粗的大树撂倒，看看能用多长时间。咱就说他那个锯真有他视频里面那么丝滑吗？我咋这么不相信呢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小手锯，价格呢还是比较便宜的啊。没打开的长度是30厘米，然后这有一个开关，一按，哎，这个锯就打开了啊。这个锯打开的长度是53厘米，可以看啊。它这个白色的地方呢是塑料，然后这个黑色的地方是橡胶，这样握着呢不容易打滑。然后它这个锯片呢有一层这个黑色的防锈漆，而且可以看啊，它这个锯片跟我们普通的锯片是不一样的，上面有好几个洞。据卖家说呢，这个洞是退卸槽，有了这个洞就不容易卡锯，而且还送了一个备用的锯片。话不多说啊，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它视频里那么快啊。兄弟们，这道边有一棵大树啊，可以看，它比我的人还要粗啊。咱们看看这把锯多久能把这棵树给它撂倒啊？好像不行啊，这树砍完我不得进去吗？可以看啊，这个立交桥下有好多树啊，这些树估计是杨树啊，杨树的木头比一般的木头要硬啊，这好像也不行啊，这锯完也得进去啊。那么为了安全起见啊，咱们只能锯这个树根了啊。可以看这个树根比碗口还要粗啊，咱们看看它多久能把它锯下来啊。哇，我这个姿势有点不怎么好用劲儿啊。开始啊，哇，这几下就进去这么深了。哇，可以看，确实不卡锯啊，而且这个锯末子它都给退出来了。确实挺丝滑，兄弟们，就是不好用劲儿。哇，几十秒，这个木头干下来了啊！可以看它这个切口还是挺完整的啊。兄弟们，正好这有一个树根啊，这个位置好用力，咱们锯这个树根试一下啊。开始，很丝滑呀，一点也不卡锯啊。哇，兄弟们，耗时1分半。可以看这个比刚才那个木头粗多了，
这把锯用来锯木头确实是挺丝滑的啊，和它宣传视频里面差不多啊。这个价格还送一把备用刀片，还要啥自行车啊？可以入手啊！今天我就用它这把锯把我面前这棵比我人还粗的大树撂倒，看看能用多长时间。咱就说他那个锯真有他视频里面那么丝滑吗？我咋这么不相信呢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小手锯，价格呢还是比较便宜的啊。没打开的长度是30厘米，然后这有一个开关，一按，哎，这个锯就打开了啊。这个锯打开的长度是53厘米，可以看啊，它这个白色的地方呢是塑料，然后这个黑色的地方是橡胶，这样握着呢不容易打滑。然后它这个锯片呢有一层这个黑色的防锈漆，而且可以看啊，它这个锯片跟我们普通的锯片是不一样的，上面有好几个洞。据卖家说呢，这个洞是退卸槽，有了这个洞就不容易卡锯，而且还送了一个备用的锯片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他视频里那么快啊！兄弟们，这道边有一棵大树啊，可以看，它比我的人还要粗啊！咱们看看这把锯多久能把这棵树给它撂倒啊？好像不行啊，这树砍完我不得进去吗？可以看啊，这个立交桥下有好多树啊，这些树估计是杨树啊，杨树的木头比一般的木头要硬啊，这好像也不行啊，这锯完也得进去啊。那么为了安全起见啊，咱们只能锯这个树根了啊。可以看这个树根比碗口还要粗啊，咱们看看它多久能把它锯下来啊？哇，我这个姿势有点不怎么好用劲儿啊！我开始啊！哇，这几下就进去这么深了。哇，可以看，确实不卡锯啊，而且这个锯末子它都给退出来了，确实挺丝滑，兄弟们，就是不好用劲儿。哇，几十秒，这个木头干下来了啊！可以看它这个切口还是挺完整的啊。兄弟们，正好这有一个树根啊，这个位置好用力，咱们锯这个树根试一下啊。开始，很丝滑呀，一点也不卡锯啊。哇，兄弟们，耗时1分半。可以看这个比刚才那个木头粗多了啊。这把锯用来锯木头确实是挺丝滑的啊，和它宣传视频里面差不多啊。这个价格还送一把备用刀片，还要啥自行车啊？可以入手啊。你敢信？有个博主把牙线加热掰弯，然后用皮筋固定在一起，接着在中间拉上一根线，没想到就做出了把迷你复合弓，只需轻轻拉动就能弹射数米远。我也来试试。首先准备一盒不要钱的牙线，接下来不小心用打火机把线给它烧断 ，OK， 然后把牙线这个位置用火烤一下，软化了以后把这个口子给它推回来，让它变小一点。注意这个东西火不能太大啊，太大就烤焦了。然后咱们再烤一下这个位置，把这个头给它往后掰一下。接下来烤这个位置，把它烤成一个 Z 字形。OK， 牙线烤成这个样子就可以啊。然后第二根牙线也是相同的做法啊。最后把这两根牙线这样放到一起，用橡皮筋给它固定。可以看这个迷你复合弓基本上就完事儿了啊。最后呢，咱们在上面再给它挂一根皮筋啊。OK， 而且可以看中间还有一个射击口。接下来咱们试试这个威力怎么样啊？把这个棉签插里面啊，咱们看看它射程有多远啊。我去，直接射到电视这儿来了啊！这起码有个5、6米的距离。再来一劲。你还别说啊，这小迷你弓箭力道还是挺大的啊。那么还有一种更简单的迷你弓箭的做法分享给你们啊，只需要把这两个牙线直接交叉过来，然后使劲一拉，然后把两根皮筋给它加长，继续把皮筋固定在牙线上。咱们试试这个手感啊，这个还不错啊，这个可以来回调节距离，但是我还是更喜欢这款啊，这个还原度更高，而且这个更稳定。假如你的学校要被拆了，而现在只有一个东西能阻止你的学校被拆，那就是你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包。那么它能够阻止你的学校被拆吗？看一下我的第3个表情包啊，我的是一个狗头，难道我要用狗来拯救学校吗？你们的是什么？你敢信？我手里这把螺丝刀号称削铁如泥，真有这么厉害吗？先看视频。卖家手里的钢铁如果不是道具的话，那他这个螺丝刀确实太厉害了。买来了视频同款的螺丝刀，价格呢还不算太贵，买了一个1字的，买了一个10字的。可以看它比我们普通用的螺丝刀要长不少啊。那么据卖家介绍呢，这个螺丝刀是一款合金的螺丝刀，它的硬度呢比钢铁还要硬，可以直接达到削铁如泥。接下来咱们就出去试一下，看看这个螺丝刀是不是真的能把铁给斩出口子啊。咱们先拿这个铁链来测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铁链给斩断啊。开始啊，只用了7、8下啊，这个铁链已经砸断了啊。再试一下这个铁锁啊，开铁锁也没有任何问题啊。接下来咱们上个狠的，这是一块5毫米厚的工字钢，这个够硬吧？先用1字的看看啥效果啊。哇，你们看砸了3下，已经砸出印来了啊！看看到底能砸多深啊？砸了有个20、30下啊，已经砸出了这么深的一个凹痕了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刀头啊，可以看啥事没有啊，就是掉了点漆，后面已经砸成这个样子了。哇，它这个东西确实挺硬啊。接下来看这个10字的效果啊。
可以看这个十字的也砸了几十下啊，砸了好几个坑，这个坑的深度也应该有1毫米了啊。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头啊，这个头多少有点变得圆润了啊，看来这东西还是有点硬度的啊。但是为什么我砸这个钢没有他视频里面砸的那么丝滑呢？你们谁能给我解释解释这到底是为什么？丧尽天良啊，兄弟们！最近我看到一个制作假牛奶给学生喝的曝光视频，我本以为顶多就是兑了水的牛奶，没想到它里面压根就没有一滴牛奶在里面。视频中只见他在一瓶白水中加了几条添加剂，然后摇晃几下，清水瞬间变成牛奶，而且还能像真牛奶一样产生气泡，达到挂壁的效果。那么我查了一下资料啊，他用的添加剂呢，其实就是2氧化钛，也叫做白色素。所以我也买了一袋白色素，咱们今天就看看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能做出来牛奶。可以看它产品性能啊，本品无味无臭，白色粉末入水就能变成牛奶状，这一袋500克不便宜啊！哇，这个东西闻着啥味没有啊？这是一杯清水啊，咱们往里加一点，看看是不是真的变成牛奶啊！先来一勺，搅拌一下。哎呦我去！我的天，我这勺好像加的有点多啊！哇塞！我操，你敢信？这不直接变牛奶了吗？这跟牛奶的颜色没啥区别，一模一样，这就是。可以看这一摇晃，确实是达到了挂壁的效果啊！哇，啥味没有啊？这跟水是一样的啊！看来这个东西只是颜色达到了牛奶的效果，但是它的粘稠度还有它这个味道没有变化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还需要这个东西，什么甲基维酰素钠啊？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负责给那个液体来增稠的。这回你们再看啊，这个颜色包括这个粘稠度，哎，都上来了啊，没有那么稀了。现在就差最重要的一步了啊，就是味道，甜牛奶香精。据说这个东西只要加1滴清水，你喝的都是牛奶味儿，老香了。看着没？只能加1滴啊，加多了倒沫子啊！走你！我去，这里面都冒油花了，搅拌一下啊！哇，这回的嘛，哎，真真正正的牛奶的味道啊！现在颜色和味道跟牛奶是一样的啊！我尝一口啊，先。虽然说这些都是食品添加剂啊，但是我就加这个东西，我也多少不敢喝啊，就尝一点点啊！哎，这牛奶味出来了啊，但是它这个味道比较淡，有点像我们喝的兑了水的纯牛奶啊。哎，就是这个味儿啊！你们就说这所谓的一杯牛奶给小孩喝，那不丧良心吗？这一杯牛奶成本也就几毛钱吧。当然了，如果真正用这些东西来做假牛奶，它是要有一定的比例的啊。我只是弄了个大概。接下来我就把我兑的这个牛奶，还有这个真牛奶，咱们来倒这2个杯子里来对比一下啊，看看效果啊。再来这个真的啊。我这个好像弄的有点太白了，这个纯牛奶颜色不是特别白啊，但我这个怎么这么白呢？就跟大白一样。但是这个东西它如果精心调制一下啊，颜色肯定能和纯牛奶一模一样。我就劝那些丧良心的商家，你好自为之，我就不信他们能把这种牛奶给他们自己家孩子喝。好，你敢信？我手里这是一块据说连石头都能烤化的放大镜。先看视频。好家伙，这也太狠了吧！这个放大镜是我长这么大以来见过的最大的放大镜，而且也是价格最贵的，花了400块钱。咱们打开看看啥样啊？可以看这块放大镜有这么大，这个东西学名呢叫做菲涅尔透镜。你看这个东西的温度瞬间可以达到1000多度，它这个材质是亚克力板的，可以看它这面是比较光滑的。再看它另一侧啊，另一侧呢有很多这个波纹，你们听一下。这啥玩意儿？把我照的跟猴一样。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，看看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厉害，能不能把石头给烤化啊？咱们先简单测试一下，烤这个手套看看怎么样啊？走。哇，兄弟们，直接就着了啊！一瞬间啊，直接冒烟！哇，它这个温度真的挺高啊，也就几秒钟啊。接下来咱们烤一个鸡蛋看看啊！哇，冒烟了啊！瞬间就冒烟了，我去，这鸡蛋也着了。哇，可以看兄弟们，鸡蛋壳烧成这样了。接下来咱们煎一个鸡蛋啊！哇，鸡蛋都崩了，我去！烟越来越大了啊！哇，可以看兄弟们，这才20来秒的时间，这个鸡蛋都已经烤糊了，鸡蛋清都已经白了。接下来看看这易拉罐能不能烤透啊！我操，兄弟们冒烟了！我去，这太狠了吧！1分钟左右，已经透了啊！这个易拉罐直接烤了个洞啊！接下来咱们看看它到底能不能把这个石头给它烤化啊！哇，兄弟你们看，这石头已经直接烤变颜色了啊！这东西太牛了，温度特别高。看来这个东西能烤石头，真不是传言。哎，你们说有了这个东西，把我家窗户换成这个透镜，冬天是不是不用交取暖费了？你们小时候一定看过这种表演。这种钢筋锁喉的表演现在已经很少看到了啊，
而且这种表演争议非常大，有人说是真的，有的人说他们用的是道具。我觉得这个东西3分靠功夫和技巧，7分靠表演。但是我在万能的某多多上还真的看到有卖钢筋锁喉这种道具的。那么据卖家说，有了这个道具，人人都能表演钢筋锁喉。所以我把这个道具给买回来了啊，看看有了这个道具，普通人是不是也能表演钢筋锁喉？那么这个钢筋呢，跟普通的钢筋不一样，这个钢筋的名字叫做软绵钢，它硬度呢是非常软的。我去，它这个钢筋挺重啊，外表看跟普通的钢筋没啥区别啊。就这么个道具花了我190块钱，你们听一下声音啊，没啥区别啊。哎呦我去，我去，它这个硬度这么硬呢？我去，这也不是软的钢啊，这跟真的钢筋硬度是完全一样的，兄弟们。我去，商家跟我说这个东西很软的呀，商家不会给我发了一个真的吧？这你别说往脖子上缠了，这我掰开都费劲呢，用磁铁来吸一下。哎呦我去，啊这是钢的吗？钢的怎么还能吸起来呢？哇，这明明就是个铁丝啊！马上有钱就会有马拍下钱，是你走来的特效，使用看到的人马上有钱。输入马上有钱，会不会有这个特效出来？我的天，真的有特效啊！它这个粗铁丝比我筷子都粗。我本来以为这个道具的软绵钢会非常非常的软啊，只是颜色像钢筋一样，没想到这个东西这么硬啊！本来我还想用这个现场给你们表演一下钢筋锁喉，看来是不行了，这道具比真的还真，这要缠我脖子上不得出人命了。所以你们觉得他们表演钢筋锁喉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